好，同学们，咱们呢这个地下守护神啊登录场景基本上啊我们的大体的步骤都讲完了。不过呢，咱们把这个音频系统啊把它加上，然后呢登录呢就基本做完了。咱们呢下一节课呢就来开发我们的战斗场景，好吧？第一关卡。好，这里边呢咱们就直接到我们的 Unit 里边来，在这里呢咱们把这个音频系统加上。咱们前面呢也讲过，有一个叫Audio Manager， 然后呢给它配置一下，这个声音呢很容易就把它做出来。不过呢，有没有更简单的方式呢？就是因为咱前面已经是在开始场景呢，其实已经配置过一遍了。我们在这里直接点 Start Sense， 在这个 Start Sense 当中呢，我们有一个 Audio Manager， 大家看了吗？就是说能不能把这个 Audio Manager 这个配置方法，就是说我们大家连这个配置方法也可以，能不能把它做成预设呢？其实答案是可以的，就这块也可以做成预设，就是每一个场景直接把这个预设拖过来，然后呢，如果是少一些那个场景文件的话，或者少一些参数的，加上就可以，这样更简单，好吧？这样的话呢，我们在开始场景当中，我们呢就把这个 Audio Manager 也做成预设，这里边呢放预设的地方呢 Prefer 是吧？那场景啊 Maps 还有 Player， 这里边呢我们还可以放这个音频是吧 ？Audio Manager 啊，这个 Audio Manager 呢就直接把它拖了。好了，然后呢我们回到这个登录场景 Log on Sense， 在 Log on Sense 当中呢，我们把这个预设给它拽过来，然后呢在这个 Prefer 当中 Audio Manager， 大家看直接给它拿过来。这个预设拿过来之后呢，我们背景音乐还有一些其他的场景呢，看一下背景音乐呢，我们不给它放入到缓存当中，内存缓存啊，减少这个内存的压力。但是呢，一些音效我们可以给它加上，比如说这个一些男女主攻的一些声音，对吧？或者打斗的声音。我们在这里呢，这个 audio 当中呢，有一些背景音乐，比如说 audio 就是 audio effect background， 咱们开始场景呢是这个音频，没问题。然后呢，我们这里边有第二个音频叫 Select Hero Stance， 选择英雄，其实挺好听的啊，也蛮好听的啊。当然还有一些其他的音频啊，大家看，还有很多的一些音频啊，这个咱后边用。再好的东西也不能一下子全用完，对吧？留在后边啊。Select Stance 这个大不大呢？就大家看一下，我们可以呢走到这个是 MP3 的，其实都蛮大的。Select Hero， 它的大小呢是3兆，其实蛮大的。那这个呢加载到内存当中啊，就是说如果说我们把它放到这个 Audio Manager 里边作为这个的一部分，那么呢相当于就是进入了这个 Audio Manager 的缓存当中了，就是不管你用还是不用，有没有这个声音，那么它都要加载它，这样不合算啊，在开始场景里边讲过。那这个背景音乐呢，我们是作为它就是一个声音剪辑来加载也可以了。那其他的呢，我们有一些音效，比如说我们有一些这个 UI 的音效，还有一些这个其他的比如说我们切换人物的时候呢，是不是让人物稍微叫一下或之类的？我看一下啊，这里边呢有一个叫 Magic Hero 是吧？还有一个 Sword Hero， 声音我们听一下。啊，我们很多，我们选第一个吧，这个对吧？这挺有意思。这个呢音频呢都很小，这 WAV 大家看一下啊。你像这种比较小的话呢，把它打入内存就可以了。这里边呢我们在看的时候，这个 WAV 的话呢，它们基本上是以 K 为单位。你像这种以 K 为单位，几 K 的话呢，其实你没有必要，就是我不管是播这个音频还是不播这音频，都保留在内存，它不会给内存带入多么大的一个影响。所以说呢，在这里呢，我配置一下，男女主人公的声音，我在这里呢写一个2，就是把这个拿过来，然后呢，女主人公也有一个声音，比如说这个太温柔是吧？有没有强一点的？我靠，这个是受伤了的声音，知道吧？不要误解啊。
哦，这个比较牛叉啊，这个呢那个虫啊，选择这个吧，好吧啊，女主人公的声音呢，我们选这个，这是个女主是吧？然后呢，这是音效。好了，在这里呢，咱们进入 VS 啊，这里边呢可以把这个预设点 play， 就是别的场景当中都可以用啊，都可以用这个里边。我们到这个 VS 里边，在 VS 当中呢，我们进入了控制层吧，这个就属于控制层里边来播比较好。在控制层里边一个 Logon Sense 登录场景，这里边呢，我们这里边没有去 Star 是吧？加个 Star， 这里面呢登录场景控制层确认一下，然后呢写一个 void start start， 这里边播放音乐，播放我的背景音乐，我们写 Audio Manager 点儿 audio manager 点儿，然后呢先确定它这个就是咱们这个系统呢要求先把这个声音的大小确定一下，有一个背景音乐的大小。如果是声音的背景呢，咱们不建议它声音太大，比如说一开始是 0.5F 啊，然后呢还有一个音效的声音，音效的声音呢可以稍微大一点。这里边呢 Audio Manager 点儿 Effect Hero， 这里边呢，这里边我们在做的时候呢，其实这个不对啊，写个 set 设置背景音乐的大小，我们是 0.5F， 然后呢设置点 set 有一个 audio effect 音效的声音，这个设的声音大一点，好吧？确定音量的大小，确定音频的音量，然后呢播放音频，这里边呢给它播放一个背景音乐，播放背景音乐。播放这个背景音乐呢，咱们由于这里边呢不给它打入内存啊，不缓存在内存当中，所以说这里边呢需要给它引入进来。我们呢写一个 public， 然后呢就是一个音频啊，就是 audio clip auc， 然后呢我们写一个，这是一个 background background music， 好吧？登录场景的，这属于登录场景背景音乐 ，OK。然后呢，把它拿过来，我们呢 Audio Manager 把这背景音乐播出来 ，Audio Manager 点 play background， 然后呢这里边呢直接写一个 Audio Clip 加进来就可以了。好了，这样的话呢应该就有声音了，咱们可以测一测，好吧？测一下啊。我们回到 Unit 里边来，然后呢单独这个场景点击运行，我们把这个场景当中的其他的一些 UI 摄像机啊，把它那个 Audio Listen 该禁的给它禁掉啊。Main Camera 也不要有 Audio Listen， 把它勾掉，或者说直接给它删掉，好吧？这个不要它。好，开始。好，没播声音啊。这里边呢，我们在做的时候呢没有配，它没有配啊。我们在这个 Sense Manager 当中，大家看到了吗？我刚才在做的时候呢，一运行就想到，这个呢，咱们是增加了一个 public 参数，是吧？你给它配上，就是一个 Audio Clip。把这 Audio Clip 呢，我们选择的是一个 background 当中的，就这个声音，给它加进来。好，这样的话呢，给它拖拽过来就可以了啊，就是这样配置一下这个音频，好吧？好，再来 again 测一下，有背景音乐了。我们想在切换的时候呢，有点声音，对吧？那感觉比较好，是吧？再来一个啊，我们打开我们的 VS， 在 VS 当中呢，咱们来给它这个呢就是直接播。
我们在这个 Control 这一层当中 ，Control 这一层呢，咱们在播的时候呢，在 View 这里边有切换的时候呢，主要是就界面上的东西。当然，我们在这里呢，可以呢让它调用下面的这个声音，是吧？啊，把它调用一下我们这声音啊，咱们这个稍微简单一点啊，直接就在播吧啊，播放音频。这个播放音频呢，咱们这样写，这样吧，咱们严格按照 MVC， 然后呢，咱们这个控制层的登录场景播放声音，咱们这样写啊，public 好吧 ，play 啊 ，play 这个音效 ，play 这个 audio effect 写一个 audio effect， 然后 by sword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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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就是剑侠的音效。然后呢 public void play audio effect， 然后呢 by magic magic 啊，这个大家都知道什么意思啊。然后呢这个地方呢写一个 audio manager， 然后呢直接点一个 play audio effect A， 然后呢这个写的时候呢直接写它的文件名啊。这里边呢就是咱们看一下啊，这个是更加简单。我们定义的 audio effect 里边呢，就是这里边我们在这个 audio 里边写的第一个，这是个剑侠的声音，拷贝一下 Ctrl C 把这个声音拷贝下来，然后呢第一个，然后还有第二个声音就是 magic 的声音，对吧？ magic 声音呢也是我们呢拷贝一下，点击 audio manager 里边第二个声音，然后呢你按个 F2 Ctrl C， 不要抄，一定要拷，否则弄错就麻烦了。好了，这样的话呢我们就写上这个是播放这个魔杖真人的这个音效，或者说是转换音效，它在播放的时候呢就是有个声音，对吧？然后呢这个是播放少年剑侠，的转换音效。我们在这个 View 这个层来调用它就可以了，就是这样一 change 是吧？你转换成少年剑侠，你播放音效呢，咱们就播一个后边的这个控制层的 L， 然后呢 logon sense 点 instance 点我们的这个 play audio effect by sword 这个方法。哎，这样的话是不要破坏 MVC 这个思路。然后呢选择魔杖真人的时候呢也是播放音效，然后这个地方呢 play audio effect by magic 是吧？这个点应该属于 magic 了。好了，这样的话呢咱们测试一下吧。我们回来在 Unity 里边进行测试，运行一下。OK， 点击，有声音哈。然后呢，其实我们还可以进一步引申啊，这个表演者，这个魔杖真人或者说我们的魔法师，他自己这个也可以带一些这个动画的音效嘛。这动画没有音效是吧？这个动画音效呢，其实是可以在那个里边再做一做，是吧？啊，还可以增加一些音效里边啊，包括我这个键盘，我一点输入一个人物的时候，也可以增加一些音效。这个呢，具体播什么音，大家可以自己看了啊。比如说这个杨大侠是吧？杨过，这个名字随便起，杨过，或者说呢，你选择这个女的话呢，是小龙女啊。哎，好了，这里边呢，咱们这个音效这一块呢，就讲到这儿吧，好吧？啊，基本上就没问题哈。大家播动作的时候还可以增加一些音效啊。这里边呢，咱们
就是关于增加一个背景音乐，然后呢增加一些音效啊。当我们转换的时候，有个转换音效啊。当这个主人公呢在他就是播放这些动作的时候，你也可以给它增加音效。那个增加的时候呢，还是在我们那个对应的脚本上啊来写上也可以。好嘞，这个呢我们登录场景呢咱们就做到这儿吧，好吧？咱们从下一节课开始呢，咱们来开发就是比较复杂的内容特别多的，就是第一关卡，或者说呢就是开发它的战斗场景啊，整个的和敌人的对战。这个都内容特别多，而且呢，它里边呢还会增加，就是我们下一关卡呢 Level One 是整个我们项目当中去最核心的一个场景，还会增加一些那个就是对话系统啊，我们的这个新手导航内容挺多的。好了，咱们这节课呢就到这儿，下节课呢咱们继续讲。好，感谢大家学习，好，就到这儿吧。